大家好，这是当今科技界几乎是最有权势的两个男人马斯克和奥特曼之间的一场决定性战斗。3周的庭审，数百份的证据材料，包括马斯克和奥特曼本人在内的20多位证人轮番出场，堪称硅谷的一场世纪大审判。影响力这么大，事实情况这么复杂的一个案子，大家都以为法院需要几天甚至几周的时间才会有结果。但是呢，上周一5月18号，陪审团只用了不到2个小时就快速得出了结论，马斯克输了。气势汹汹、势在必得的马斯克没有想到自己输得那么彻底。奥特曼和 OpenAI 虽然赢了这场官司，但在很多硅谷业内人士的眼里，他们其实也是输家。接下来我们就把这场案子拆开来看看，为什么陪审团这么快就得出了结论？马斯克和奥特曼的这次互相伤害之后有什么样的影响？ OpenAI 这家最开始高举着理想主义大旗的非盈利机构，变成了一家唯利是图的公司，这是道德的沦丧，还是人性的扭曲？我们现在搞清楚这场官司里面马斯克到底在告什么。他的核心指控就是一句话： OpenAI 白嫖了他。马斯克认为 OpenAI 在2015年成立的时候就明确要做一家非盈利机构，为全人类造福，因此呢，他投了3800万美元。而现在 OpenAI 成了一家见钱眼开的盈利公司，彻底背叛了当年的初心。因此感情受伤害的马斯克起诉要求罢免奥特曼，要求 OpenAI 和相关投资人吐出高达1500亿美元的利益，然后再恢复 OpenAI 的非盈利性质。 OpenAI 又是怎么反驳的呢？他们的核心观点是 OpenAI 要走商业化的路线，甚至当年他自己都支持过这个方向，是因为他没有拿到 OpenAI 的控制权，自己没法在 AI 这条赛道上做大做强而已。开庭的第一天， OpenAI 的律师就把这个话挑明了。律师对陪审团说， What he cares about is Elon Musk being on top. We're here because Mr. Musk didn't get his way. 翻译过来就是马斯克真正在意的只有一件事，就是他要成为赢家。我们今天之所以坐在这个法庭里，是因为马斯克没有如愿。这2句话其实就是 OpenAI 对整个案件的反击。这不是一个理想主义者被背叛的故事，而是一个没有拿到 OpenAI 控制权的人试图通过打官司的方式来实现自己的目的。早在2017年 OpenAI 创始团队就开始讨论转型成为盈利公司。 OpenAI 说，马斯克当时不仅知道这件事，还非常积极地参与了。就在同一年秋天，马斯克提出要在这个盈利公司拥有多数股权和绝对控制权，并担任 CEO。 到了2018年，他甚至说，如果 OpenAI 不并入特斯拉就会失败。庭审里有一个很关键的证人，叫做芝丽斯女士，她的位置非常特殊。一方面，她曾经深度参与 OpenAI， 在2020到23年担任过 OpenAI 的董事，批准了微软投资 OpenAI 的重大协议。另一方面，她又和马斯克的关系非常近，她曾经是马斯克的高级顾问，为他工作，还为马斯克生过4个孩子。他不是一个普通的旁观者，他既是 OpenAI 的核心高层之一，也是马斯克的人。在马斯克2018年2月离开 OpenAI 董事会之后，这个芝丽斯还留在 OpenAI， 并且会把 OpenAI 内的事情告诉马斯克。他还问马斯克，我们现在应该继续和 OpenAI 保持友好关系，让信息流通，还是应该开始和 OpenAI 的其他创始人拉开距离？马斯克让他选择前者，继续维持与 OpenAI 的紧密关系。这个证词对 OpenAI 非常有利，因为它说明马斯克不是一个被完全蒙在鼓里的人。即使他离开了 OpenAI 的董事会，他仍然通过身边的人持续关注 OpenAI 的动向。 OpenAI 的律师在法庭上问芝丽斯的时候，还拿出文件显示，马斯克不仅知道 OpenAI 后来创建了以盈利为目的的子公司，他甚至考虑过投资，最后他没有投，但他表达过一个态度，叫 supportive in spirit， 翻译过来就是精神上支持。然后奥特曼走上证人席，他在法庭上说，马斯克当年早就知道 OpenAI 在讨论如何从非盈利机构转型的想法。马斯克真正想要的是控制这个转型之后的 OpenAI。奥特曼说，马斯克最初曾经想要 OpenAI 新盈利实体90%的股权，后来这个数字虽然有变化，但核心要求没有变，马斯克仍然想要控制权。所以问题不是 OpenAI 背叛了当年的崇高理想，而是马斯克没有拿到 OpenAI 的控制权。在法庭上，奥特曼讲了一个细节，他说，当时有人问马斯克，如果你控制了 OpenAI， 那你死了以后怎么办？马斯克的回答是，他还没有想太多，但也许 OpenAI 的控制权可以传给他的孩子们。奥特曼说，他这个回复让他感到非常的不舒服。这说明马斯克根本不是为了全人类的利益的高尚目标，而是为了自己和自己家族的利益。挣钱嘛，生意不寒碜。美国民事诉讼里面有一个原则，叫 statute of limitations， 诉讼时效。当一个人受到伤害的时候，他需要及时的去法院主张他的权利，
而不是一直等着啥也不干。大部分的民事诉讼的诉讼时效都是2到3年，这个时间从伤害发生，而且受害人知道或者是应该知道这个伤害已经发生的时刻开始算起。如果不在这个时间内起诉，那么受害人的主张就无效了。打个比方，你10年前谈了个前女朋友，但没有修成正果，人家现在已经和别人结婚生娃了，你现在去法院起诉你前女友，说她没有遵守当年的山盟海誓，你说法院会认吗？这个案子里，马斯克的最核心的诉求有2条，一条叫 breach of charitable trust， 违反慈善信托责任，他的诉讼时效是3年；另一条是 unjust enrichment， 不当得利，诉讼时效是2年。在这个样子里面，陪审团真正要看的，马斯克到底是什么时候已经知道，或者至少应该知道 OpenAI 正在往商业化的方向发展。根据我们前面讲的信息，大家可以看出来，早在2017、2018年，马斯克已经知道了 OpenAI 在转型，所以呢，陪审团不用浪费时间考虑奥特曼和 OpenAI 是不是违背了最初非盈利机构的理想， OpenAI 是不是从中有非法的获利，这些复杂的问题。关键是马斯克的这些主张已经超过了诉讼时效，案件不能成立了，所以陪审团只需要不到2个小时的时间就得出了这个意见。法官当场采纳了这个意见，案件就此结束。随后，马斯克责怪法院用了一个技术性的理由 technicality 来否决他的诉求，太不公平了。他宣布会立即上诉，但我看他上诉成功的可能性非常小。苹果公司在40多年前刚刚成立不久，就面临了一场官司。如果不是因为诉讼时效的保护，当时还很小的苹果公司估计就赔没了。在1980年左右，当时的个人电脑都是人在键盘里敲入代码，在屏幕上看到的也是代码，互动性很差，所以个人电脑的普及程度很低。当时日本的施乐 Xerox 在硅谷有一个巨大的研发中心，研制出了人机互动的一个新方式，那就是电脑屏幕显示的不是代码，而是一个图像化的界面，再配上鼠标，这样人可以直接和电脑互动，非常的友好。当时刚刚创立苹果公司的乔布斯看到了这个技术，非常兴奋，认为这是未来个人电脑的大趋势。于是乔布斯做了一个违背祖宗的决定，直接借用了 Xerox 这个图像界面技术，并在1984年把它放进了第一代 Mac 电脑里。当然了，苹果不仅仅是借用了这个技术，更是大幅的提升了它的反应速度、操作便利度，而且也降了很多成本。从此呢，由于苹果的这个创新，个人电脑才真正开始普及，不懂代码的普通人都可以买得起，而且知道怎么用的电脑。这个革新相当于苹果在20年后发布了一款可以用手指和手机屏幕互动的智能手机。这款第一代 Mac 电脑是刚刚成立的苹果公司的第一款成功的产品，苹果公司和乔布斯的第一桶金就是这么赚的。在苹果公司借用了 Xerox 的技术之后，比尔盖茨在1985年发布了第一代 Windows 操作系统，销量非常好。苹果公司愤怒地发现，这个第一代 Windows 借用了苹果第一代 Mac 电脑的图像互动界面。苹果公司认为它的成功可不能这么快的就被别人复制，于是就起诉了比尔盖茨和微软，指责他们侵犯了苹果公司的版权。比尔盖茨对这个案件有一句非常有名的回复：我认为我们俩有一个共同的有钱邻居叫 Xerox， 我闯进这个邻居家想去偷人家的电视机，发现你已经提前动手，把这个电视已经偷走了。听说苹果和微软这2个坏人在法庭上互殴， Xerox 实在是看不下去了，在1989年加入了这个案件，起诉苹果公司偷窃其图像互动界面，要求赔偿。但在美国，侵犯版权的诉讼时效是3年，而 Xerox 在6年前就知道了苹果公司借用了他的技术，他没有选择马上起诉，而是选择在苹果电脑卖得很好，等了6年之后才去法院。所以法院最终宣布 Xerox 的诉求过期失效，苹果没有赔偿的责任。也就是说，如果不是因为诉讼时效的话，那个刚刚成立的苹果公司可能面临巨额的赔偿，以后能不能做大就不好说了。第2个值得一提和诉讼时效有关系的著名案子，涉及到大家都知道的泰坦尼克号。这条船起航之前装了无数价值连城的珠宝和古董。1912年出事后，保险公司向受害者家庭赔了很多钱。根据法律，一旦保险公司赔了钱，海底里沉没的那些宝贝的所有权就属于保险公司了。也就是说，从1912年开始，英美的很多保险公司就是这批海底财物的主人。但直到1985年，
美国的一个海洋学教授第一次发现了泰坦尼克号的沉没地点。之后10几年里，有一家美国商业打捞公司开始将海底的宝贝捞上来，并运到了美国。然后熟悉的剧情就开始了。原本拥有所有权的保险公司以及部分船员和富豪的后代纷纷去法院起诉，声称那是我们的东西，打捞公司必须还给我们。但是美国的一家联邦法院拒绝了这些人的诉求，最主要的理由就是诉讼失效。那份判决书里说到，从1912年到1985年，整整73年的时间里，你们这些拥有所有权的保险公司从来没有尝试过去寻找那艘船，也没有去任何法院主张过任何权利。你们把这些财产遗忘在了海底，直到现在，别的打捞公司冒着生命危险把东西捞上来了，你们却跳出来说这是你们的。对不起，太晚了，法律不保护在权利上睡觉的人。好，接下来我们把视野放大，看一下这个案子之后我对整个 AI 行业的几点个人观察。第一点， OpenAI 的转变不能算是背叛，而是一个必然的趋势。马斯克一直说 OpenAI 背叛了使命，把一个非盈利机构变成了商业机器。但如果你真正了解这个行业的运作逻辑，就会发现 OpenAI 的转型是必然的。因为做最基础的 AI 研究和大模型真的是太烧钱了，完全不适合非盈利的模式。训练和部署顶级大模型需要买 GPU 和电力，建数据中心，动不动就是上千亿美元的巨量资金的投入。马斯克当年给 OpenAI 的早期资金大概是3800万美元，这个数字听起来不小，但放在今天的 AI 军备竞赛里面，真的只是零头。到了这个量级的资金投入，唯一能长期支撑它的，只能是靠寻求利润的商业资本，而不是靠慈善捐助。这就是为什么 OpenAI 最新一轮融资就达到了1200亿美元，这比世界上绝大部分公司上市的融资额还要多得多。另外，要做研发最先进的 AI 模型，还需要顶级的人才。最顶级的 AI 研究员和工程师团队不只是拿几百万、几千万美元的工资，他们还要股权，这也是非盈利机构无法满足的。所以要吸引天量的商业投资和顶级的 AI 人才，必须走盈利的模式。所以 OpenAI 的转型不完全是一个堕落的故事，而是这个赛道的现实需求把一家理想主义的非盈利机构一步步地推向了商业化。第二， OpenAI 虽然赢了官司，但它其实也是输家。这次的庭审过程中披露了奥特曼在过去几年里很多的邮件、短信，还有第三方证人的证词。总结一句话，奥特曼不是一个诚实可信的人。他在担任 OpenAI CEO 的时候，与董事会和其他高管的沟通过程中多次撒谎。作为 OpenAI 的灵魂人物，他的形象已经没有了光环。OpenAI 预计今年会考虑上市，他的可信度还会对公司的前景和估值造成负面影响。不仅仅是奥特曼个人， OpenAI 最近的形象也是一落千丈。早年的 OpenAI 是带着一股很强烈的浪漫理想主义色彩出现的，一群硅谷天才聚在一起，说我们要做 AGI， 不是为了某个公司，也不是为了某个股东，而是为了让人工智能造福全人类。好燃的一个故事啊！但理想很丰满，现实呢，很现实。最近发生的一个事儿，等于彻底暴露了 OpenAI 的嘴脸。今年年初，目前最火的一家 AI 公司 Anthropic 和美国国防部发生了纠纷。Anthropic 拒绝他们的产品 Cloud 被用来大规模监控美国公民和被用于美国军方的武器系统。也就是说，美国政府想要用今天最有威力的 AI 模型来非法监控美国人，让 AI 直接参与军事行动，甚至决定人的生死。Anthropic 的 CEO 阿德莫公开说：“我们的良心不允许我们答应这个要求。”这时候 ，OpenAI 迅速和美国国防部达成了协议，替代了之前的 Anthropic。OpenAI 允许美国政府的军事情报机构直接使用自己的 AI 模型。这件事发生以后，很多人都觉得 OpenAI 的吃相有点太难看了。如果之前他还有那么一丝丝道德光环的话，那么他今天已经不值得尊敬了。我的第三个观察是，马斯克可能已经错过了 AI 这个风口。自从与 OpenAI 撕破脸之后呢，马斯克在2023年做了自己的 AI 公司，叫 xAI。但这家公司的前景不能说一片光明，简直是岌岌可危。首先是 xAI 的创始团队大规模流失。2个月前，除了马斯克本人之外， xAI 最初11位联合创始人都已经离开了。1年多，核心团队全部走光，这意味着人才已经断档。在如今 AI 技术日新月异的节奏之下， xAI 很难跟上第一梯队的步伐了。其次就是 xAI 已经没有能力独立融资了。今年初 SpaceX 把 xAI 收购了，这个动作的目的是什么呢？借壳上市。
，xAI 去单独融资上市，市场都给不了高估值，于是把它塞进 SpaceX， 一个有火箭、有卫星、有政府合同、有正式营收的公司，一起打包推向公开市场。SpaceX 在上周三递交的 IPO 文件，也让马斯克这个 AI 故事变得有点尴尬。这个 IPO 文件披露 AI 业务在2025年出现了63亿多美元的亏损，但这并不妨碍这件文件里面超过200多次提到了 AI 这个词。前几天马斯克在网上发言讽刺很多人在社交媒体上把博士这个学位称呼加到了名字后面，说这是愚蠢和虚荣的行为。我想说的是，马斯克在 SpaceX 的上市文件里面这么拼命的提 AI， 是不是也体现了他内心里在这方面的失落和不安全感呢？在这份招股书里面 ，AI 占的总目标市场价值的90%还多。也就是说，现在要上市的 SpaceX 不是一家要把人类送到火星的火箭发射公司，也不是一家卫星通讯公司，它只是一家 AI 公司。马斯克给 SpaceX 的2万亿估值，90%都是因为里面有个 AI 的故事，就是除了马斯克之外，其他11位联合创始人都走了的那家 xAI 公司。无论从收入、估值还是市场占有率， OpenAI、谷歌、Anthropic 已经在 AI 领域形成了3足鼎立的局面。最近 Anthropic 的产品有点太香了，硅谷的大部分工程师都在用，它今年的总收入预计可以达到300亿美元，成为了美国历史上业绩增长速度最快的公司。如果马斯克上周赢了 OpenAI 的那场官司，那他可以在 AI 这个赛道上占据一席之地。现在世界首富马斯克只能靠 SpaceX 上市，靠普通股民买单来给 xAI 续命。他讲的这个星辰大海、宏伟蓝图的 AI 故事可信度有多高呢？我个人持怀疑态度。好了，今天我们就跟大伙儿聊到这里。我会争取每周更新一次，挑一些美国法律、政治或者硅谷科技圈有意思的话题跟大家分享。我们下一期会聊到最近加州一个法院判 Facebook 和 YouTube 里面的内容和算法让一位未成年人上瘾，造成了巨大的精神伤害，所以需要赔偿这位孩子的损失。这个案子的影响力非常深远，因为它会改变美国所有做短视频、社交媒体的平台的运作模式。我们下周会深入探讨这个案件。欢迎大家订阅、点赞、转发。有任何想法，请在评论区给我留言。我们下一个夕阳再见。